宝马车被撞得面目全非，女车主索要巨额维修费。他这从里面讹诈就是要钱，我跟你讲。维修费用远超新车价格，该如何赔偿？引发激烈争议。我们就不同意维修，就让他报废这个土地团审来处理，他们私下的全部赔付你。就是修了你也不介意是吧？就是一辆事故车修过。对啊，那有什么？这发动机都被换掉的东西，那有什么嘞？三位律师激烈争辩，他该如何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37万加上5万，42万的利益，已经远远超过了他购买车辆时的价值，以及更高于他事故发生时的车辆价值。虽然合法，但是不合理。我觉得，只要法律允许，我觉得无可厚非。江西首档法律服务节目《有请律师》，宝马女车主的巨额维修费正在播出，敬请关注。这里是江西首档法律服务节目《有请律师》的录制现场。今天来到节目现场的律师有于小春，江西汉中春律师事务所主任；欧阳文华，江西听讼律师事务所律师；缪洪涛，上海景天成南昌律师事务所律师。集结知名律师，提供专业服务，共享法治生活。我是楚苗。首先有请出我们今天的特邀嘉宾小慧。大家好，我是有请律师的特邀嘉宾小慧。今后我将在节目中为大家提供专业的法律解读，同时您还可以通过都市现场晚间800的微信公众号关注我们的智慧法律服务平台干法，4万名律师24小时在线，为您提供专业的电话、视频法律咨询。他这从里面讹诈就是要钱，我跟你讲。演播室里，这位激动不已的当事人名叫黄绵贵，来自上饶市婺源县。年过半百的他，在我们的镜头面前一次次的哭诉，称自己被人讹诈了。我到现在已经马上就2年了，一个交通事故，我就是人伤亡的话也不可能，判官要是个2年3年吧。其实一个车就搞成这个样子，搞得我真的心寒了，我心真痛啊，我心真痛啊。那么，黄绵贵到底遭遇了什么样的交通事故呢？这一切要从2017年8月26日早上5点左右，他接到的一个电话说起。当时我的驾驶员打电话给我，出了一些交通事故，我就赶过去，不到1个小时我就赶到现场。到现在我当时看到宝马车撞的是很厉害的。事发时，一辆车牌为赣 CQ8007的重型货车沿景白线由婺源驶往景德镇市区方向，行驶至小花桥路段时，越过中心虚黄线驶向道路左侧，与相对方向的一辆宝马 X1 白色小轿车相撞，宝马车当场被撞得面目全非。看到一辆宝马车撞成这样，您当时心情是什么？我心情很急啊，我以为车上人出事啊，我怕。在景德镇市的一家医院里，黄绵贵找到了宝马车上受伤的女乘客陈子林，她也就是这辆宝马车的车主。由于车祸瞬间发生的激烈碰撞，陈子林眼睛部位有些受伤，所幸没有大碍。我就把她背起来，我一直背到4楼。到4楼，到那个眼科那里看了一下，那医生就讲，他的眼睛是没什么大碍，就是外面可能就是当时碰撞的话，就是这个血块，这个好像细管啊，囊肿了一下，那我心就要放下来了。事发后，景德镇市浮梁县公安局交警大队对这起交通事故作出了责任认定书，认定重型货车的驾驶员汪礼仁负全部责任，宝马车驾驶员及乘客陈子林不负责任。在黄绵贵看来，这起交通事故只是车辆之间有损失，没有人员伤亡，后续的赔偿问题并不会太复杂。可整个事件后来的发展却远远超出了黄绵贵的意料。我想知道这辆车他有没有买保险？买了，我保险全部都买得齐的，我保险就是买了100万的那个商业险，那强制险全部买好了。黄绵贵说，其实自己并不是这辆货车法律意义上的车主。2017年7月份，自己刚刚成年的儿子提出想买一辆货车用于运营，于是
爱子心切的黄棉贵便向高安市红邦汽运有限公司首付10万元，之后以每个月按揭还款2万元的方式购买了这辆货车。在贷款还没有还清的情况下，当时这辆货车登记的车主还是高安市红邦汽运公司。车子买回去之后，黄棉贵便为儿子雇请了当地村民汪礼仁当驾驶员。然而万万没有想到，新车刚买回来才1个多月，就发生了这样的交通事故。回到我们刚刚的话题，您说买了保险，当时是觉得这个事儿可能很容易就解决了，走保险呗。结果呢？我说除了保险以外，我是呢从这个人行道德上，我自己再拿个2万块钱给你。他说他哥哥说可以的。对方的态度是说可以。他哥哥说可以的。同意了。可以的，我就讲好了。那天我就讲好了，我就要返回婺源了嘛，我就返回老家了嘛。因为我那天去，因为责任登在我头上，我去的时候我肯定是没带钱去的，我就回来拿了2万块钱过去。再拿2万块钱过去呢，他讲，他这个肯定不行了，他这个肯定不行了。谁说不行？那女车主啊，就4万就4万。他说4万，他说你可以哦，怎么说都可以的，他讲。我就因为我那一天去了一天，我就回来，我又返回婺源了嘛。我要回家拿钱嘛，我回家拿钱再拿4万700。他说又不行了。他说又不行，是当天的事情还是之后说不行？第2天。黄棉贵说，在与宝马女车主协商赔偿的过程中，对方一次又一次的加价，这让他感到无法接受。可是让他没有想到的是，很快宝马女车主向浮梁县人民法院申请了诉前财产保全，黄棉贵的货车被人民法院依法扣押。而之后，为了减少货车扣押停运带来的巨大经济损失，黄棉贵的儿子又找朋友帮忙贷款，向法院交纳了15万元反担保金之后，最后将货车取回。这里面要向3位律师请教一下，这个15万的财产保证金，它到底是一个什么东西？这个15万其实是一个财产保全的担保。要谈这个诉前保全呢，我们必须先了解一下诉讼保全。诉讼保全是指人民法院对于可能因当事人一方行为或者其他原因使判决不能执行或难以执行的案件，在对该案判决前，依法对诉讼标的物或与本案有关的财物采取的强制性措施。那么有的诉讼呢，可能在准备起诉呢有个比较长的过程，所以呢，为了避免呢对方呢转移财产呢，可能有的当事人在起诉之前，就可能进行诉前的财产保全，就是在正式起诉之前呢，向法院申请呢，将对方的财产呢予以相应的这个采取保全措施。但是前提是我要起诉，对，才可以去申请这笔诉前保全金。对，如果你保全呢，你在30天内不起诉呢，你这个保全自动就失效了。这只是一个临时性的一个救急性的措施。2017年9月6号，也就是这场车祸发生10天之后，宝马车主陈子林向浮梁县人民法院提起民事诉讼，索赔车辆维修费及贬值损失共计42万元。虽然黄棉贵的名字没有出现在被告一栏中，但是他却与这场官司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在他看来，宝马车主索赔42万，这简直就是一场讹诈。那么这究竟是为什么呢？这是陈子林购买宝马车时开具的发票，从上面可以看到，这辆宝马车的裸车价是26万9千多元，另外购置税花费了2万5900元。实际上我车子是28万买的，然后税是2万6千9吧，包括上牌一起30多万嘛。陈子林说，当初为了减免一些税费，他在开具发票时就少开了2万块钱，实际车子最后上路是花费了30多万。可是他打官司索要42万元，会有什么依据呢？法院帮我那个抽的，就是法院委托的，我还交了鉴定费，我鉴定费都是我垫的，我垫了2万多块钱。原来陈子林在向法院起诉之后，法院针对他这辆宝马车的维修所需费用，依照法律程序请相关司法鉴定中心进行了鉴定。经鉴定，江西明治司法鉴定中心得出结论，宝马车维修损失费用为37万4千多元。同时，
鉴定出车辆贬值损失为38000多元，这两笔费用加在一起将近42万元。哎呀，这个车买起来，从你宝马车行买出来多少，算你不脱税不落税，算你的完全平均买都是28万1，为什么维修要37万多？我刚刚听您表达的意思就是说，车子本身买个新车也就是那么多钱，对，但他要维修37万，对，远远高于他买车的价格。10万了，高出10万来了。你觉得他为什么要维修呢？你想过这个问题吗？我讲到我们农村的道理，说理的话，我就在讲，我打个比如，我帮你家打碎了个碗，我帮你买一个碗，好不好呢？你偏偏要把我那个碗要重一片给你叠起来，那要花多少人工能力呢？你这不是浪费了资源吗？您觉得是不合理的？真的不合理啊！那他是给出你什么理由呢？他说给这个车有感情。他说有感情。哎，这车我开了2年，我有感情。据了解，在接到车祸发生的报案之后，肇事货车投保的中国人民财产保险股份有限公司立即进行了处理。根据就近原则，当时是由景德镇浮梁县人保公司派出工作人员进行勘查定损。由于宝马车受损十分严重，就损失赔付问题，保险公司与宝马车车主陈子林进行了沟通。所以保险公司对这个自己公司发生的这个事故，如果它的维修金额超于它的那个一个车辆的超过它车辆的实际价值的一定的一个限额我们就会采取直接就是把你车报废吧，用通俗一点的讲法吧。就是我直接赔钱给你，车子我们帮你进行报废。那你车子不要了，我赔钱给你，我把整车赔给你。在保险行业，这种做法叫做推定全损。按照车辆推定全损报废的方式，陈子林可以从保险公司获得19万5千元的赔偿。然而，陈子林并没有接受这个方案，而是提出要对宝马车进行维修。修了你也不介意是吧？就是一辆事故车修过。对啊，那有什么？这发动机都会换掉的东西，那有什么嘞？事故车我自己开，什么关系？那个车子实际上还是蛮好的，出了那么大事故也没有任何问题。然而，对于陈子林维修车辆的要求，负责理赔的中国人民财产股份有限公司物源支公司却不同意。这个车子已经其实没有修复的意义了，我们就不同意维修，就让他报废这个土地传承来处理，我按实际上是讨赔付你。由于协商不成，陈子林于是将肇事货车司机汪立仁、法律意义上的车主宏邦汽运公司以及中国人民财产股份有限公司上饶分公司告上了法庭，要求这3方连带承担车辆维修费及贬值损失，共计42万余元。他的意思就是说，我对车有感情，我不要新车，我宁愿去维修。叫维修啊。这个不是理由啊，这个是不是理由？他这个理由你信吗？我不会相信啊，他这从里面讹诈就是要钱，我跟你讲。那么，当这辆宝马车维修所需的费用远超购买一辆同款新车的花费时，宝马女车主的要求又是否合理合法呢？我们谈合不合理，我觉得太抽象了一点，因为合理是没有标准的。我们不妨先谈合法。如果是法律规定必须报废，那毫无疑问，不要谈修理费的事，就是强制报废。这是第一。第二，那么它允不允许说就是修理费比新车的价格还高？这种情况，允不允许？法律上有没有其他的禁止呢？侵权责任法15条规定了8种侵权责任的方式，其中第5种呢，就是恢复原状。那么宝马车车主他就要求恢复原状，在法律上来讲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是合法的。于小春律师认为，宝马女车主索要维修费的做法，不仅从法律上能够找到依据，而且从情理上也是说得过去的。他对这个车有感情，虽然车辆这个车损，但是他不介意开。那么这种感情呢，可能只有他自己能理解，别人觉得这是一种借口。但是呢，他自己的经历呢，我们是无法这个替代
或者说完全这个去感受。也许宝马车车主这台车它的来源对他来说可能也有一种情感寄托，比如是他很重要的一个亲人赠送给他的，他不能弃之，对吧？修一修还可以用，还可以陪伴。所以呢，从合理这个角度来说呢，我觉得只要法律允许，我觉得无可厚非。我个人认为的话，虽然合法，但是不合理。我们国家的一个民法讲究的是一个什么呢？公平原则。公平的基础上，还要符合情理、符合常理。现在这辆车的维修价值的话，高达37万。我们国家民事侵权理论的话，一般是采用的是全平原则，就是损失多少我赔多少。你这辆车损失了，其实就是一个整体损失，对不对？虽然说维修费高达37万，但是你购买整辆车的价值才26万，或者说加上后续的一些费用、上牌费用那些28万，相差10万的一个差额，我觉得是不合理的，因为这也是有违公平原则。刚刚欧阳律师提到一个就是相差10万，我认为它不止相差10万。为什么这样讲呢？这辆车他买的时候是花了29万，就是车辆费用加购置税，他开了2年多，那么这个车开的肯定是有个折旧的、贬值的。那么在事故发生时，他的这个车的实际价值应该是远远低于这个29万多。然后车辆事故发生了，发生之后啊，这个车还是归他所有，也就是车有个残值的。咱们就比如说这个残值是5万块钱，如果我们按照37万的鉴定损失来赔的话，那么他将获得37万加上5万，42万的利益，已经远远超过了他购买车辆时的价值，以及更高于他事故发生时的车辆价值。节目现场的欧阳文华和廖洪涛2位律师认为，宝马女车主索要这么高额的维修费用根本不合理。同时，廖洪涛律师还认为，宝马女车主的要求在法律上也站不住脚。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第一个，根据我国最高院的司法解释，对于这个车辆灭失或者无法修复的车辆，我应该赔偿的是他购买交通事故发生时与这个车辆价值相当的重置费用。最高人民法院关于审理道路交通事故损害赔偿案件适用法律若干问题的解释第15条规定，因道路交通事故造成下列财产损失，当事人请求侵权人赔偿的，人民法院应予支持。第一，维修被损坏车辆所支出的费用，车辆所载物品的损失，车辆施救费用。2，因车辆灭失或者无法修复，为购买交通事故发生时与被损坏车辆价值相当的车辆重置费用。那么，什么叫做无法修复？它并不是一个报废标准的问题，而是经济上如果维修下去是没有任何价值，而不是说技术上的无法修复。对于这一点，我们最高人民法院也是有相应的观点的，就是维修费用应该限制在合理的范围内。如果维修费用你高于了物的实际价值时，将给这个加害人造成不合理的负担，所以应当排除像恢复原状的这种一些事情。第二个，如果这个事情支持了宝马车主的要求，那么很多以及千万的车主，他会这样一个举动：他对自己的车不满意的时候，比如说他认为自己一个发动机过了几年了，需要换的时候，他可能会故意去制造一辆车祸，来获得这种额外的利益。这是有这种一个导向作用的，这就叫我们这个被保险人的道德风险问题。好，关于这个问题，3位律师的观点可能都不太一样，一个是合理合法，一个是合法不合理，一个是不合理不合法。刚刚也说到这个一个钱的问题，黄先生多次提到他索要这个费用是为了从中牟利，赚取一笔钱，是这个意思吗？您觉得他就是要钱？就是要钱。意思叫我37万块钱给你，把这车丢了，我买个新车，28块钱我不挣10万块钱放在袋子里。那么，宝马女车主到底是否有权索赔远高于新车价格的巨额维修费呢？因为我是受害方，因为责任对方是全
责，对吧？你不可能让我个人的利益损失那么大呀。我也不知道他的法律是怎么样的，因为我们只知道我30多万的车变成19万多，20万不到，我肯定是不行的。我才开了2年多一点，而且除了接送小孩，我又不怎么用的。原来，当初保险公司按照推定全损的方式给宝马车主进行理赔时，最后定损的金额是19万5千元。当初花费30多万元买的车，最后只能赔到这么多钱，陈子霖难以接受。那么，19万5千元的定损金额，保险公司是如何计算出来的呢？我们根据它的实际购车价值，减去它的折旧，减掉折旧之后，在它出险那个月，它这个车子的实际价值是多少？据了解，汽车存在一个零整比的问题。汽车零整比指的是组成一台车的零件总价和汽车售价的比值。通常，一台汽车的零整比越高，维修配件的价格相对而言就越贵。宝马车主陈子霖认为，自己的宝马车维修费用之所以这么高，也是十分正常的现象。当时觉得，如果他维修的话，如果差不多我们就算了，我个人的钱也不要紧着揪着这个不放，是吧？我们也不想这个车祸来赚钱。这边手上拿到一份材料是变更诉讼请求申请书，我注意到它里面呢，宝马车主的申请是索要维修费。那我想问一下，这个维修费是一定要用来修车吗？还是说他可以自己支配？他请求的是维修费，那么法院判决的肯定就是维修费。这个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好理解的。而且呢，这个法院呢也对维修费呢做了鉴定，这个数额呢也是确定的。至于这笔维修费的支付是支付给宝马车车主，还是支付给这个修车行？我个人认为呢，应该支付给宝马车的车主。至于宝马车车主如何去修，甚至他自己修，这都是他自己的事情。您觉得他是可以自由支配这笔钱，不管是修与不修？对。欧阳律师，我个人认为他如果法院真正判这笔钱是维修费，宝马车主就应该把这个费用用到维修上面去。如果用作他用的话，那等于说这个判下来的这个金额，就跟你的那个诉求不相符了。所以您是不同意于律师的这个观点？对。对于这个维修费这一块，他肯定是必须要支持只是维修费用的。因为这个他的诉求是维修费，法院也是在他诉请的范围内进行判决，这是我国民诉法一个规定。那么对于这笔维修费到底应该给谁？我认为在实际操作过程中，这笔维修费应该直接转给法院指定的维修车行，或者原告宝马车主他拿那个这个指定车行的维修发票来领取这个维修费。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我们国家来评定这个维修费啊，这个鉴定这个过程中，每一个 4S 店以及维修店，它这个对于零配件的这种价格不一样，直接影响这个损失的费用。我反对两位律师的意见，我认为呢，这个是错误的理解。如果法院判这个营养费呢，那我是不是只能用于购买营养品呢？法院判决精神抚慰金，是不是我就不可以用这个钱来购买其他的物品呢？那么这种理解呢，这个按字面理解呢，我认为是不对的。这是第一。第二呢，我坚持认为呢，所有权人呢有权对自己的财产呢进行处分。我觉得这笔款给他宝马车主没有问题，在证据的认定之后，但是这笔钱你要么就是凭那个修车的发票来领取，或者说直接转给你个人之后，你必须要维修这个车子。后续你维修了这车子的实际相关的票据，你要反馈给法院，因为法院判给你的是维修费。对于这个问题，3位律师都有一些争议，有一些不同的观点。黄先生，您也听到了？我听到了，我听到了。好，我想问一下，我可以理解为您这一方其实是肇事方。对。那您认为您在这起交通事故当中，要不要承担责任？应该讲，这个事故出来，不管是怎么样，保险公司会给我承担这个责任的，是吧？保险公司会给我理赔。据了解，
黄棉贵的那辆货车，当初除了购买交强险以外，还购买了100万元的第三者责任险以及不计免赔率等，共计3万2千多元的保险。对于这一点，作为货车法律意义上的车主，高安红帮汽运公司，也就是被告之一，也发表了自己的观点。按照这个事故来讲的话，因为像这个车子，我公司方也有购买这个保险，所有的这个一些这个事故方面的，包括这个保额这方面也是由保险公司全权受理的，对我公司没有任何损失的。高安红帮汽运公司表示，他们也认为宝马女车主索赔37万元维修费以及3万8千多元的车辆贬值损失没有任何依据。但是，就算法院支持宝马车主的索赔金额，因为他们给货车购买了不计免赔的第三者责任险，而且金额高达100万元，这远远超过宝马车主的索赔金额，那所有的赔偿都应该由保险公司来出。然而，这个说法却遭到了保险公司的否定。那你看，有的是我们赔偿项目范围的金额，那肯定是我们赔的。那万一是有些项目不是我们赔的，那我们不能赔出来。据了解，除了车辆维修费及贬值损失之外，宝马车主还认为自己遭受了更多的经济损失。因为我的我还要购置税，对吧？而且我已经2年多没有车用了，我打车坐公交啊，我那个费用还没跟他算嘞。现在还有一个问题，4S店还要我的停车费，我车子放那里这么久了，一天40块钱的保管费的。然而，对于宝马车主陈子林的这些索赔请求，保险公司表示，根据保险条款的约定，这些都基本是间接损失，而车辆的间接损失是属于免责条款里的约定不予赔偿的内容。那么，货车车主购买了100万不计免赔的第三者责任险，是否就意味着由保险公司来承担100万理赔款范围内的全部责任？保险公司的免责条款又究竟有没有法律效力呢？咱们保险公司的合同里面一般也会这样约定，就是对于非医保部分的这个赔偿，以及代步工具费，以及其他的像存车费，以及像其他的我们来说的一个交通费啊，还有诉讼费、鉴定费，这些不是直接损失，而是一种间接损失的范围内的项目啊，保险公司不予赔偿的，而是由咱们的侵权主体来赔偿。所以，不是说你投了不计免赔第三者责任险100万，你就不用承担任何责任。具体的是要看就是这边跟保险公司那边签的保险合同里面约定了哪些项，由肇事方自己承担。不计免赔呢，不等于包赔，其实是2个概念。但是在这一点上呢，说实话呢，我是挺同情这个黄先生的。因为我们普通的老百姓呢，根本就搞不清楚这么专业的这个术语。我们通常的朴素的理解就是100万不计免赔，只要在100万之内的责任，保险公司全在承担责任。至于哪些属于保险范围之内，哪些要计免赔，哪些不属于保险责任范围之内，那么一普通的老百姓投保人搞不清楚。第二个呢，保险合同和保险凭证上呢，有很多也没有明确注明，也没有依法告知。所以我认为呢，这个保险公司呢，利用信息和技术和专业的不对称呢，在这个投保人投保的时候呢，没有如实告知呢，我认为呢，应该是全面赔偿。节目现场3位律师都表示，从法律上说，不计免赔并不代表全赔，具体还要看投保人跟保险公司之间订立的合同，尤其是免责条款，保险公司应该向投保人做出特别提醒才能生效。那么，这辆大货车当初投保时，保险公司有没有向投保人就免责条款做出过特别提醒呢？保险东西全部是他办的。我后来我问那个黄帮全公司的经理，我问他，我说我问他这个合同，他说我后来想问这个合同的问题，我问过他，他讲没有，他说我自己打电话打到那边那个卖保险的那个人，我把钱打给他，他然后就是寄了2份，就寄了一份那个商业保险100万的，把它寄过去给他。嗯，他说我这个合同是他办的。我后来我问那个黄帮全公司的经理，我问他，我说这个我问他这个合同的问题，我问他
据了解，当初宏邦汽运公司在给货车购买保险时，是通过电话的形式向人保公司婺源支公司的业务员购买的。之后，他们收到了保险公司邮寄过来的保险合同。那么，针对保险合同中的免责条款，保险公司有没有特别向投保人说明了呢？那像这个免责条款，你们要特别来跟他来说明的不？我们一般都会如实告知的。就是你们这边是电话里如实告知，还是当面跟他说这种的嘞？如果客户上门的话，我们这边会当面告知的。我们邮寄过去的话，就等于说我们公司已经履行了那个告知的义务嘛。保险公司把保险合同寄给他们，其中呢就包含了这个免责条款。保险公司认为免责条款寄给他们就已经生效了。从法律的角度是这样的吗？这种免责条款的生效呢，根据保险法第17条第2款的规定呢，要明确说明。就是一定要向投保人呢明确的释明，并且投保人呢，要在相应的位置呢进行签字啊，或者说认可，否则呢就不具备法律效力。我的意见跟李律师的差不多，也就是他这种免责条款，不是说邮寄了就一定会生效。如果是在不违反法律强制性规定，以及同时向投保人就是释明的情况下，然后投保人明确知晓这个免责条款，签字确认，或者以其他的形式书面确认都可以。那这个免责条款，可以被认定为有效。不过，在节目现场，缪洪涛律师就邮寄的保险合同中的免责条款是否生效的问题，却和其他2位律师持有不同的观点。我持不同的意见。因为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根据我们的保险法司法解释2的规定呢，其中第12条是这么规定的：如果通过网络、电话等方式进行的保险合同如果保险公司它通过了网页、音频、视频等形式做出了这种说明，那么法院就应该认定他做了提示这种义务。另外，再根据这个保险解释其他规定，并不是说一定要求被保险人要签字确认，因为他这种规定是这样规定的，就是这种明确说明义务在相关文书上签字盖章，或者以其他形式予以确认。我个人认为，如果保险公司通过邮寄的方式邮寄给了被保险人，而被保险人在邮单上签了字，那么说明这个邮单已经妥投的话视为他认可收到了这个免责条款。而且你不能太苛责于保险公司，一定非要他本人在上面签字。我认为这种要求是不太合理的。你觉得免责条款是有效的？对。好，那我继续再问您，如果在这种前提下有效，那保险公司不承担刚刚我们说的这个贬值损失、交通费、购置税等等，那到底该由谁来承担呢？那么这个应该由咱们这个本案中的那个最后的那个侵权主体，由肇事方来承担。您觉得这笔钱应该是黄先生这边来承担？是他们那一边，因为黄先生是案外人嘛，是那个公司那边，就是被告那一方来承担。对。贬值损失、购置税损失，在这个车辆损失这一块，除非是他有这种出卖的这个前提，否则这个所谓的价值差额它是不存在的。不管是不是谁承，不管是肇事方这边承担还是保险公司承担，我觉得这个都不应该支持。作为宝马车的车主，作为被侵权人，作为要求赔偿的人，这个对他来说没有任何影响。你保险公司不赔，那就肇事方赔，反正总有人来赔。至于贬值损失、停车费的损失，包括车辆不能正常使用的交通费的损失，道路交通安全法76条规定的是很清楚的，只要是这次事故引起的财产损失就要赔偿。至于什么是间接损失，什么是直接损失，法律没有规定。那么既然没有规定，凭什么做不利于被侵权人的解释，说是间接损失？当然，保险公司它在保险合同当中有约定，这个约定对于伤者或者对于受侵害的被侵权人没有任何约束力。
应该全面赔偿。对于宝马车主索要车辆贬值损失、交通费、车辆购置税等损失是否有依据，3位律师的观点都各不相同。如今，对于求助人黄棉贵来说，他的15万元反担保金已经押在法院。在这场官司当中，这笔钱意味着什么呢？我请问一下律师，这个到那个判决了以后，判了多少钱我不去管哈。我不去管他判了多少钱，判到谁头上我都不去管。到时候如果这个15万块钱，到时候会拿得出来，拿不出来。是这样的，如果比如他判决保险公司承担，这笔钱也全部得到了有效的这个履行和执行，你那个15万肯定是能够拿回来的。如果是保险公司承担一部分，那么保险赔偿不足的部分呢，可能要肇事方来承担责任，就是侵权主体。当然，这个侵权主体我们现在还不太好判断，到底是这个高安的这个契约公司，还是你儿子，还是你请的司机，就是不管，总要有人承担责任。如果是责任全部得到了偿还，你这个15万块钱就会拿走；否则的话，要用你这个15万块钱来履行生效判决。那您心里是想赶紧把这个案子给结束的？对呀，这15万您想要回来吗？谁不想？借来的钱，我每年还利息的。我利息我利息打的我拿你看我都2万多了。您现在有这个偿还15万的能力吗？我自己的肯定没有了，等我儿子。儿子对于这件事情有发表过什么看法吗？我不是跟你说发表过，我不要讲到我儿子，讲到我儿子我就受不了了，跟你讲。每每提到儿子，黄棉贵就格外的伤心。2年前车祸发生后不久，儿子就应征入伍了，在部队里一直表现不错。看到如今事情却一直还没有得到解决，不忍父亲一人承受压力的他，竟然萌生了退伍回家的想法。当时我心真的寒了。我说你去当兵是吧？部队里把你每次打信息过来，什么奖章什么东西都发过来给我看。你这突然要回来，我说什么意思呢？我就问了这个事，他说没办法，我欠人家钱，我不去还。他也是年轻人过去。您现在能不能跟我们的律师说，你现在最大的诉求是什么？你最想？诉求就很快帮我解决这个问题，向你们帮下忙。解决什么问题？拿到这笔钱，还是说？拿到这笔钱，把这事情能了结了，我就宣，大家就算了，没事。能够我省事一点，我就让他省事一点，都没事。基本上这个事情我们听清楚了。那3位律师有什么样的思路？我想说的是，道路千万条，安全第一条。就是你觉得很委屈，但是你有没有想到这个事情的根源是什么？如果不是肇事司机违反交通规则，那么这个事情就不会发生。换位思考，这个宝马车车主，人家是无妄之灾，人家正常行驶，没有任何过错，车子撞得面目全非，2条人命差点是死于非命。而且这个诉讼或者说这个纠纷也扯了这么长时间，人家的车还烂在那里没有修，人家也不能正常的使用车辆，他又招谁惹谁呢？我个人觉得呢，其实呢都是受害者。我个人呢建议呢，你们还是调解解决。你毕竟押了15万块钱在这里，保险公司不足的部分呢，你凑一点。我认为呢，这个取得对方的理解，取得对方的谅解，这个你也补不了很多钱。其实也很理解，就是黄先生的燃眉之急，也理解那个黄先生的爱子心切哈，父爱确实伟大。要不是您儿子买车这个事情，其实也没有后续这些事情，对吧？如果最后法院真正去判，保险公司肯定是有责任，要在那个保险范围内承担责任。车运公司作为那个车主也是要承担责任的。而您这边就是因为您不是登记的车主，可能最后判决上面不会显示您承担就是相应的责任，但是您跟那个汽运公司之间有个买卖合同，对不对？对。有买卖合同的话，上面肯定会有一些关于车子在这段时间发生了交通事故，该怎么进行赔偿的一个分配比例，估计会有。我也是建议，就是按照于律师这种思路，先跟保险公司跟汽运公司这边先沟通好，再找那个
就是被侵权人这边，就是宝马车主这边，能协商的话尽量协商。因为如果真正不协商的话，你是15万块钱保证金，如果案子没有结案的话，你这15万块钱保证金估计短时间内无法拿出来，那样损失就会越来越大。那律师，我个人觉得应该还是条理结案比较好，因为每一个纠纷的起源呢，它肯定是双方都是有这种方面的责任的。您的儿子是很善良的一个人，属于那种就是如果是欠别人一点人情，他都一定要把它还了，而且因为这种情况，所以被债权人追得很急。您看能不能跟这个债权人以及他背后的银行或者其他的债权人，咱们各方达成一个协议，就是制定一个比较长期的还款计划，然后您在这里面可以加入一些担保人或者担保物，来担保这个债权人的事情，把这笔钱咱们放慢一点。关于这个案子呢，刚刚3位律师的观点都是建议协商调解去解决。现在让您来选择一位，您想选择谁来为您提供法律帮助？廖律师。廖律师，您想选择廖律师？对。廖律师，您同意吗？我同意。2019年4月22日，景德镇浮梁县人民法院已将15万元反担保金退还了求助人黄年贵。5月22日，法院对案件作出了一审判决。法院认为，宝马车37万多元的维修费用远大于受损前车辆的市场价格，甚至高于原告购买新车时的价格。加上原告并未对车辆进行维修，应当推定该车全损，按照全损标准计算损失金额。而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侵权责任法》第19条的规定，侵害他人财产的财产损失按照损失发生时的市场价格或者其他方式计算。因此，法院判决由保险公司赔偿原车辆损失金额17万8千余元，宝马车的残值归原告所有，同时驳回原告其他诉讼请求。